这一题112页完成画面，啊，里面我提到的相关的细节哦，就是把那个里面要做的部分做一下，啊，当然有一些如果你想要变化你也可以改一下，比较重要的就是说上面我希望有一个标题哦，所以上面标我们从上到下来看一下，那接下来就是这个里面怎么加，第一个一样是枢纽分析图里面版面配置，然后标题部分的话把它改成这个应该不是重叠而是上方，哦，所以记得这边那里面的字就把它输入上去，哦，因为这个字很多了，所以我先把它先打好了 Ctrl C 直接输入到这里面，它叫图表标题，哦，把它打上去，那里面的话假如说跟早上一样，哦，不过只是因为它是在上面，那我建议，哦，这个跟 PowerPoint 也蛮像的，就是你最好要设定的时候就是点这个什么框线让它变实线，不要把它选里面，因为很多同学有坏习惯，都习惯这样选，那选的变成说你设定好格式就只有那几个字，这样我觉得不 OK， 最好是干脆点框框就好了，让它变实线，这个概念无论是 PowerPoint 也好无论是 Word 也好都这样用就好了，哦，OK， 所以以后的话就比较不容易出一些怪怪的问题，哦，这个同学就做完之后，哎，发现奇怪怎么有些有设定格式有些没有，那就是因为可能是这个关系吧，那我们常用里面呢，比如说我希望把那个字，哦，把它放大，哦，跟早上我看是没有格式要求，这边好像有记得我有弄一个，哦，如果没有我们就哦来把哦字的话呢把它改24一样微软正黑体好了，哦，然后字改成红色，哦，这个没关系，反正加一下标题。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把那个版面配置的那个，接下来还有什么？哎，图例部分。图例部分的话，我就是把这个图例哈，哦，改在上方，所以本来在右边改在上方显示。OK， 那字的大小稍微把它放大，因为这个看起来字太小了，所以把它按右键，哦，字型。本来是10号字，啊，我刚才改成12号算了，我把这个字改12一下， OK， 按个确定，好，那再来的话呢就是这个地方有个坐标轴，坐标轴的标题，欸，那你们新旧版好像都有，啊，只是说可能位置放不一样，坐标轴的标题，那我希望哪个坐标轴啊？这个是垂直的，所以记得找到垂直坐标轴，啊，那哪个方向的文字，它有三个选项，一个是旋转，旋转的话意思就是说你头要旋转才看得到是正方向旋转，哦，这样转90度才 OK， 我一般不会用这个啦，但我发现还是有蛮多人用这种方式，因为可是这样感觉就不是很 OK 哦，记得用垂直的垂直标题，哦，再来的话呢就把字打上去，啊，这边的话就把人数，哦，把这个人数输入上去，一样字太小啊，一样选框框，哦，选一下框框之后再把这个字片黄色，啊，红色好了，哦，然后字大概18好了，哦，不要比标题大，比标题稍微小一点点啊，底下的这个字标题按右键一样，哦，把字型稍微改一下，那改大概也是差不多16号字好了，哦，这个大小我想自己再调整一下，就是当然也不要太大了，太大的话可能喧宾夺主哦，变成说你比标题还大，那到底主要是呈现哪部分哦？所以还是要有个主，就是慢慢的那个啊，颜色的话可能把它改成红色 ，OK 好，哦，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大概就完成我们要的设定，啊，哦，有等于是比较有系统的把这个部分把它做完哈，哦，那剩下来的话就是其他部分的相关设定哈。哦那做完之后呢，待会的话我们就要继续来看那个看版面配置格式，其他的话还有哪一些呢哈，另外当然哈，你在版面配置旁边哈，其他还可以变化什么，就是设计里面哈，你还可以设计其他的样式，像有这么多枝条图它有这么多变化，不过看来看去好像原来这种颜色就已经很 OK 了哈，因为其他好像都单一颜色，
只有这个是多种颜色。另外的话，如果你要变更图形的类型，比如说，哎，你觉得这个直条图好像太呆板了，我希望把它改成其他样式的直条图的话，或者是改成立体的直条图的话，你一样可以在哪里呢？可以在那个设计里面找到变更图表类型。OK， 那这个当然你可以马上要变成比如说平面的哈，2D 变 3D 的话，那你可以直接把它修改就可以啊。比较立体的群组直条按确定，它应该就变成一个立体的了哈。那再来的话，如果你要再把它改成其他，像刚刚同学有试用了一下，像百分比的哦，百分比的那个就是立体的直条图。不过立体的话，感觉就是有 3D 效果。我们先用那个平面的好了，你可以用那个百分比堆叠直条图哦，那你可以试试看。那你会发现哦，这个直条图里面的这种表示，就是如果你要呈现的是这个量里面，还主要是要呈现出它里面所占的比例的话，那你可以用这个啊，你会发现不同年龄层它所占的比例是多少啊，有点像这边就是把圆形图的概念加进来，但是它又是直条图。OK， 那如果说这个时候你可能要凸显什么，那个图例好像太小，按右键啊，把图例字稍微放大一下，那个12号字好像不够，再把它改成16好了。那如果颜色的话，再凸显一下，黑色好像不清楚，改个红色，按确定。好，这样的话就比较清楚哦。不同颜色它所占的比例，买不同的杂志比例各是多少 ？OK， 好、哦，那这样的话也可以做变更的哦。所以我刚刚提过，除了用版面配置里面，版面配置有这些功能哦，请各位就是熟悉之外。在设计里面啊，不过可能不同版本的设计位置不太一样，不过应该会有一样的功能哦，大概就是要找一下位置哈。啊，这个版本没有统一，这没有办法哈。那再来的话就是，其他就是变更那个类型啊，然后其他还有就是设计部分，你也可以针对哈，你变更完之后再去做其他格式的变更啊。那这些细项的话，我觉得就是。你如果熟悉了以后，反正就是知道有这些固定功能，然后利用这些固定功能帮你产生你要的图好、哦、出来，那这样大概应该就差不多了，因为里面再怎么变就是这些功能，它不会多好、哦、除非说你会写一些程式，然后把它变出不一样的花样，不然的话就是这些功能好、哦、那把这些功能熟悉之后的话，将来呢好、哦、尽量就是多多的应用哦，在你的工作上。那这个做完之后的话，待会哈、哦，我们再把它切回到刚刚的那个，就是这个表哈、哦，这个枢纽分析表。我们如果说还要再做什么交叉分析的话，哦 ，OK， 那交叉分析有哪一些呢？比如说我今天希望哦，还想知道一些，就是这里面呢，虽然已经呈现出那个哪一些杂志。然后哪些年龄层？哎，可是年龄层我好像觉得不够，我还希望什么？知道后面还有一些题目是，到底哈、哦、年龄之外，性别对于那个这些杂志啊、哦、的喜好有没有影响？所以要把年龄的因素放进来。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说想要了解哈、哦，如果我是女性，而且是大专或大专以上的话。他最常买哪一种设计杂志？女性哦，而且是学历是大专，还有包含以上哈、哦，这个可能是我想要找的啊、哦。也许我的族群在这里。第三个就是大专以上，而且哈、哦，他的收入是在3万块以上，那他比较喜欢哪一种设计杂志？哎，我想知道的话，那怎么你可能在这里面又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得到答案？哦，因为既然已经有问卷调查了嘛，那你当然就针对这些数字哦，可以再去找到你可能的这个族群。如果找到的话，将来对于你的那个业绩绝对是有帮助的哦。OK， 不然的话，有时候乱枪打鸟，怎么会哦 ？OK， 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它怎么？所以这里的话哦，可能就是第一个要增加那个筛选的部分啊。那不过这边的话，我主要是用交叉。早上讲过的交叉分析筛选器，但是还是同样的问题。
如果你的版本不是2010的话，哦，那 不过你可以用另外一个功能啊，就是什么报表筛选啊，有没有？因为其实我觉得那个功能虽然很漂亮啊，但是就是说，如果你没有这个功能哦，其实你可以用那个我们早上讲过的，就是报表筛选，你可以把性别怎么样拉到那个这个报表筛选里面，一样可以看到性别啦。OK， 或者是说另外一个就是说，你可以再加那个什么筛选功能啊，比如说我今天要针对什么，针对那个学这个什么呢？就是学历部分。那我们一样可以在什么把那个报表筛选里面再把教育程度拉到报表筛选，然后也就是说比如说性别是女性，所以第一个女性对吧，那你就按确定，第二个教育程度是在大专跟大专以上，所以请你选择那个多选项目，然后把高中跟国中点掉，按确定，那这样也可以筛出你要的啊。好，所以如果没有那个什么刚刚讲那个交叉分析筛选器，我名称非常长哦，交叉分析筛选器的话，你一样可以用那个报表筛选来做啦，只是说感觉没有那么漂亮，有没有？没有那么炫的绚丽的外观，但是其实它还是可以做得出来哦。然后还有什么大专或月收入30000块以上的，所以这个时候你可能啊，如果要找到第三个问题的答案的话，你可能就要把什么把性别拿掉，所以往上移动有没有，然后放什么呢，放月收入下来哦，月收入拉下来，那这个时候就改什么，改那个教育程度，哎，所以教育程度一样，所以不用动，月收入是在30000块以上的话，那一样是多选，所以把多选打勾哦，然后把那个16000的打勾取消，16000到30000的打勾取消，剩下是高，30000块以上算高薪吗？好像也是刚好而已。我在台北市生活，30000块真的顶多就是付付房租啦，哦，缴缴一些费用哦，大概所剩就无几了哈，哦。不过可能在相对起来也算是不错的啦。OK， 按确定，好，哦，那当然一样可以筛出你要的东西哦。所以呢，如果说你的电脑版本比较旧，那你用这个一样可以做出来。好 ，OK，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如果说今天我暂时先没有还没用到那个交叉分析筛选器的话，我们可以用另外的功能取代，就是报表筛选。好，可以在这边做。但如果说我待会哈，还是 demo 一下，反正新的版本2010以后其实都有，那我们一样去做哈。那该怎么做哦？待会的话，再来看。我先把这个也把它移掉，哦，把它恢复正常，啊，所以以后特别注意哦，你做好一个主要的枢纽分析表之后，如果你还要针对这个枢纽分析表再做其他栏位的条件筛选的话，你就直接再把它拉到那个报表筛选，啊，就可以再细部再去找到你要的东西，你要的资料。好，啊，这个部分的话是不用那个新的功能，哦，所做出来的，啊，试试看，待会我们再来看，哦。